跟你走在一起，我已经觉得我没啥不好意思了。没有人看我。我本来一开始还特别紧张，是不是？就你在。吓跑了，撞玻璃上，吓跑了。完了，老奶奶，你别把奶奶吓到了。那个老大爷特别应景，很好笑，很好笑。等一下，我们两个人，我先进去，然后去把那个老板的注意力给转移。当他背对着你的时候，你赶快冲进去站他面前。腾哥，你等会儿啊。腾哥，你在这里，你在这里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可以给我介绍一下吗？你可以过来帮我介绍一下这个喝的什么的。这个喝的都很好喝。是吗？对。那这个烤肠呢？这个烤肠，哎呦。没事了，还活着。脸都红了。好，那有啥想吃的？有啥想吃的啊？对，都可以随便拿。成功。我们去哪里？我得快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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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走。